是刑大特勤中队，荷枪实弹，带着长枪，还有一把折叠的三层梯，来到新竹这间偏僻的透天厝，把梯子架好后，攀墙破门进入攻坚。这阵仗让居民吓了一跳，到底发生什么事？原来这里是诈骗机房，警方逮捕主嫌跟一名男机手，原来他们利用网络交友软体，假扮正妹色诱被害人，要求到外面的饭店一夜情，但却不是直接性交易，而是架设另外一个角色扮演情趣衣物的拍卖平台，指定要求购买里面的服装。价格一套最多才400元的衣物，标价贵十倍，以4000元卖给被害人后，用以真妹的身份要求先洗过，接着拍卖平台就会以已经拆封不能退货来进行网络诈骗。喜欢角色扮演为由，要求被害人哦自指定网站购买高价情趣服饰之后，随即断线啊，借此诈骗被害人啊。因为金额都不大，被害人都没有报案，大约20多人受害。而这间透天厝因为很多年轻人出入，引来邻居怀疑，举报是诈骗机房。没想到破获的居然是一夜情诈骗网站，但被害人可能想不到，在网络上漂亮的美女，真相居然全部都是男的假扮。三顺球场古先高雄报道。